是医务社工师安德鲁。有关身心障碍孩子就业的部分，请看上面的资讯卡。前面我们谈了孩子从教育系统转衔出来进入就业工作的孩子，如何在不同的工作性质中工作。如果没有看过的，请看上方的资讯卡。接着我们又谈到身心障碍的住宿式服务，特别花比较多的时间谈全日托。这个比起幼儿园的全日托还厉害，因为是24小时将近全年的照顾服务，应该是这些人第二个家吧。看到这里，或许你会问，我的孩子能力不好，没有办法去工作就业，但是也没有那么不好，需要住在机构当中，让机构全年无休的照顾大孩子，希望大孩子可以跟家人住在一起。那白天有地方可以去吗？没有问题的，这样类型的机构还不少，大致可以分为下面三种。第一种是大家敲碗很久的小作所。台湾在2008年，当时由内政部主导，在2009年展开示范计划，其后在2012年订定颁布《身心障碍者个人照顾服务办法》中的第51条至56条，即为小作所最主要的法源基础。在小作所中，身心障碍者主要从事的活动可以分为作业活动、课程活动及休闲活动三个部分。作业活动就像小型的代工厂，做包装啊、组装啊、粘贴标签啊、纸袋穿绳等。课程活动如自我倡议、戏剧的课程啊、宠物的治疗啊、艺术治疗啊、两性课程啊、休闲活动、社区参与、志工带领、伸展活动、运动等。身心障碍者从作业活动中获得多元化代工作业的机会，在课程活动当中去学习居家的生活、金钱的管理、两性的交往等等，自立生活的能力，并且借由各式的休闲活动增强社交的技能与人际互动的关系。第二种，社区是日间照顾，这个所谓的乐活补给站，最早是由内政部身心障碍者日间照顾服务示范计划而创立，目标是在建立社区的照顾关怀据点，让身心障碍者在社区中获得必要的照顾，达到初级预防照顾，主要照顾者获得一个喘息的机会。乐活补给站提供身心障碍者学习技艺，比如说园艺啊、手工艺啊、陶艺等。社区式的课程活动，每周开课的课程约20个小时以上，并持续三个月，且每一站的服务至少15名的身心障碍者。参与课程的每一个身障者，每周最高可以使用的时数是10个小时为限，提供身心障碍者生活自理能力的训练、休闲活动啊、社会参与、学习技艺、促进健康、人际关系互动的机会，
与社会适应课程等。第三种，家庭托顾服务，这个所谓的家托，这个服务比较像婴幼儿的保姆照顾服务一样，家庭托顾服务员在自己的家里面提供服务，照顾身体、日常生活及安全性的照顾服务，但是不包括照顾其身心障碍的配偶、直系血亲、直系姻亲、兄弟姐妹。家托提供第一，身体的照顾服务，协助如厕啊、沐浴啊、穿衣服啊、口腔清洁啊、进食啊、服药等。第二，生活照顾的服务，提供文书、膳食准备、文康休闲、参与社区的活动等。第三，安全照顾的服务，如紧急通报医疗机构，协助危机事故的处理或其他的服务。每位家庭托顾服务员服务的人数，包含自己本人的身心障碍家属，不得超过三人。除了本人之身心障碍家属外，每日收托的时间以八个小时为原则，并且不得提供夜间住宿服务。以上是小作所、乐活补给站、家托等三种照顾模式。只有家托是个人单位，其他另外两个都是要有机构才可以申请设置服务。虽然都是在社区，如果我们硬要用程度来做区分，程度最好的当然是在小作所，其次是乐活补给站。提供这样的资讯给大家参考。下一集我们要谈一谈生活重建与社区居住，也就是夜间居住的服务。我是医务社工师安德鲁，我们下一次见。